嗨，大家好，我叫阿雅。最近呢，我在筹备着一部影片，一部新山第一部以街舞为主的一个新山影片。也很感谢这次 ATV Channel 呢能够成为我的这部影片的第一个赞助商，剧本就在我手上。好多，很多面。那么呢，在这里呢，我想要寻找一位，不是一位，是很多位会跳舞的朋友来参与这个活动。然后在这里，我是希望你们能够大力的支持和大力的推广这个街舞的一部影片，以街舞为主的一部影片。因为我希望不是我们自己的人都在自己的人在拍，我希望能够只要是在新山或者是跳舞的朋友都能够大力的支持，所以一定要来面试，11月18号。Come on, ladies, it's time to go. We headed to the bar, baby, don't be nervous. No shoes, no shirt, and I still get service. Watch.